那我先去上班喽。放心，小宝就交给我吧。小宝要乖乖听爸爸的话，知道吗？妈妈下班会买你最爱的棒棒糖哦，要带妈妈回来。来，这是给你的乖宝宝贴纸。来，小宝，这是给你吃的棒棒，你要乖乖听话哦，才会有更多的棒棒可以吃，知道了吗？走喽，爸爸带你去上课喽，跟妈妈说拜拜。那我先去上班喽。好哦，拜拜。咦，小宝 ，Hello， 你好。Hello Mr. DJ， 这节奏不要停，我脑袋里在开 party， 不晃都不行，请给我1分钟意识空白的权利，我烦恼什么忧愁全都给我滚出去！来，这是给你的零用钱，记得节省一点花哦，我们家没什么钱的。哎，走之前不给爸爸揪一个吗？你给我闭嘴！你狐臭味应该是有够重的。敲门，我哪唔知啊？阮的后事会晓开车，安尼真danger呢。哎呀，反正迟早都要学，不如早点学。你看，嘿，都是你教坏小宝，害小宝昨晚都没有回家。哦，人好多哦。我跟你说，我们最好赶快找到小宝。没事的 ，OK， 我是不怎么担心他，我反而比较担心你的胸。哎，你有没有听那个舒软叫的声音啊？嘿，舒软哥 ，Nice to meet you， 东大有家爸爸。Nice to see you。我的 Sweet Boy 有事要来找你。嘿 ，Hello， 你知道的，就是想请你查询小孩的行踪。你的名字是？我在 SB 啊。喂喂。五木喂喂。俺也图文喂。俺也图文喂。我弄不，我在 SB 啊。我弄不。嘿，想不想听一个沙士的笑话？不要。你知道有哪一排的沙士是不能拿来喝的吗？给你猜看看。我不知道。拜托，可以讲快一点吗？莎士比亚。哦天哪！请问我可以开始找小宝了吗？嘿嘿，有人在吗？哦，哪种沙士不能喝？对，莎士比亚。呵呵，这是我。哦，我的老天鹅啊！快给我看！他去那里干什么？我狠狠记起来啊！他去参加夏令营。呵呵，其实我记得。快点，我得在事件前开播前回家。